中共两会目前正在北京召开，中共国务院7日公布党和国家机构改革方案。在13页具体改革要点中，新组建的国家金融监督管理总局将统一负责除证券业以外的金融业监管，同时接管中共人民银行的日常监管和金融消费者保护职责，加强对约60兆美元的金融体系监督。改革后，中共银保监会将不复存在，而中共证监会将升格为国务院的直属机构。国务院机构改革方案还要求组建国家数据局，实施国家大数据战略。所有的机构改革的目的就是把所有的中国的社会进入到战前状态，把所有的那什么人民银行啊，你管看人民银行了是吧，你看了各省的还有这服务机构那服务机构，包括信访办，包括政协的机构人大委员会的机构，都裁到你当什么国防办。